这是一棵黑松，由于它生长在这个很枯萎的这个一个石壁上，它的营养也不是特别的良，所以说这个作为一棵这个栋梁之材，这个是好像有点欠缺这个营养，所以说我把它给锯掉了。今年是第3个年头，给它从这儿锯掉的。然后我把它的这个侧枝一旁的这个侧枝做了一个顶，现在生长几乎已经这个定型了。所以说最近呢，我把它收拾了一下，简单的这个压了一下枝啊，拉了一下枝，调了一下形。但是有一些这个枝太粗的话，简单的这个去调整它的话，就没办法调整了。就是有一些简单的做了一下这个意思了一下，有一些像这种质感就简单的就已经这个操作不了了，就这样留着吧。到一定的时候看，想其他的办法能不能够继续给它去操作去定型。目前来说就等到下一次的这个收枝，然后让它这个慢慢的这个把这个针收一下，看到时候看一个能够出一个什么造型。作为一棵这个素材来的话，我还是挺欣赏它，我还是花了一定的这个时间呢与这个功夫的。希望它到时候这个不要令我失望。大约高度吧，这个应该是在2米左右吧。底下的这个主干还是这个大概有15公分，12、3公分这么粗吧。然后我们就看这个侧枝留着的这个顶，到时候慢慢的让它慢慢的这个粗壮起来了。这个先把针收下来，希望它不要让我失望。